我心事，我们自今天开始郑重揭幕相声之夜，请共三一五祝爱祝爱新生。Hello， 大家好，我叫赵志远，我是一名海员，我们结婚10年多了。大家好，我叫武艺，一名货车的技术售员，我们结婚7年了。我叫汤九，我是中国人民解放军部队的一名退役军人，现在是一名职业车手，我们结婚已经6年了。我是 James 江永聪，我当全职爸爸差不多1年了。我之前是一个音乐人，我跟白雪也结婚了，今年是第7年了。海员这个职业非常有特殊性，他工作的时候时间非常长，我最多的时候在海上跑了12个多，将近13个月。他孕期的整个阶段，我只陪了分娩之前的一周。我就最受不了，就是他需要我的时候我不在。是，我的职业呢，处于一种全年无休的状态，陪他们时间真的太少了。因为我需要工作，我需要离开伊比一段时间，10个月。然后我就没办法回去看他。从我上班到现在，几乎常年1个礼拜、2个礼拜、半个月都见不着一面，啥你也帮不上，啥你也不在家，心里不得劲儿。我就记得当时他是没有床的，然后他的床垫是那个90公分的，下面都是发霉了。休息的时间真的是太少了，可能一天会跑3个城市、4个城市都有可能。熬夜也伤身体啊，他可能那边也难受，身体也会有影响吧。我知道他在船上晃嘛，晃的吐绿水了，那个胆汁都吐出来了，挺心疼。我小时候他上船我都哭了，我想爸爸在家陪我多一点。就是我想说，就是我爱你呗，爸爸。我爸上班我都想了，我最高兴的就是让我爸陪我玩。爸爸当家第3季，当驰骋海陆空的男人们回到家里，他们会如何当家？是欢乐，是惊喜，是崩溃，还是泪水？角色互换，换位思考一下吧。小儿感冒药独家冠名播出，爸爸当家，感冒早用药，妈妈少烦恼。本节目由扭一扭、舔一舔、泡一泡、玩在一起奥利奥首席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万千妈妈信赖的爱他美卓奥赞助播出，爱他美卓奥自护卓越可见。爸爸当家第3季每周日周一12点双更播出，会员抢先看正片，尊享加更版、萌娃当家等更多精彩内容。港澳台地区及海外用户可通过芒果 TV 国际版 App、芒果 TV 同步收看。
全职爸爸，你这个速度，你这个节奏，你这节奏，有点虚晃一枪的意思啊！对，你怎么不卡拍呢？你再来一次，全职爸爸互助会，我们回来了。这里是芒果 TV 男性全职育儿观察真人秀《爸爸当家》第三季，本节目由999小儿感冒药独家冠名播出，暖心呵护更可靠，霸气陪伴少感冒。本节目由扭一扭、舔一舔、泡一泡玩在一起奥利奥首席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万千妈妈信赖的爱他美卓奥赞助播出，爱他美卓奥自护卓越可见。本节目由可心柔保湿纸赞助播出，可心柔保湿纸六年全网销量第一。本节目由深蓝汽车赞助播出，深蓝超级增程1200公里超长续航，带娃不断电。我是全职爸爸互助会的召集人李爱，欢迎各位。哎，在我旁边的依然是上一集一起陪伴我们的老熟人啊，欢迎。来，各自自我介绍一下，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来和各位爸爸一起学习进步的特别观察员李成炫。欢迎。大家好，我是来给我老公找新榜样的观察员应采儿。哎呦，欢迎。哎呦，那上一季你老公有好多个榜样呢。嗯，对啊，但他现在现场，他讲话小声一点。他在现场啊，那就可以把你上一季说过的，但是没有剪出来那些话重复给他听一听。魏晨，大家好，我是在《爸爸当家》中升级为当家爸爸的特别观察员魏晨。哎呀，虽然已经时隔9个月了，但还想再恭喜你一下。谢谢，感触颇深。那好好分享。感觉我憔悴了吗？没有，很精神。黑眼圈还说严重。Hello， 大家好，我是一直给爸爸们支招的永远的鼓励师张雅莲。欢迎雅莲老师，这一季也要多给我们一些建议。我加油。这两季了，我们一起陪伴着观众，然后一起见证着各组家庭的成长。我看到有网友的评论，比如说非常喜欢魏晨的这个人形弹幕啊，从张老师这也学习了很多的知识。那当然了，也喜欢这个彩儿的搞笑吐槽啊，喜欢陈炫的这个真情流露，还有我也很真情啊，我为什么只有搞笑？真情搞笑，你真是有文化。很多人最喜欢你们两个互掐耶。真的吗？那我这次换一个人掐吧。哎呦，我的妈呀，我躲开了已经。别，小姐，你是专一的人。那就还是你吧啊。好棒的开始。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们的近况哈。魏晨新当爸爸还没到一年，什么感觉？就觉得孩子的成长真的很快。然后我再想起来他刚生下来连抱我都不敢抱他，然后现在看他都可以满地爬满地跑的，我就觉得哇，还不到一年啊，成长就很快，很快就会驳你嘴了。对，给你对着干了。还是慢点长大吧。慢点长大。我真的跟我老公认真的商量了一下，是不是想要个老二，然后特别是今天我又穿了一个宽松的衣服一来，恭喜。没有，我在这里要先说，我只是碰巧穿了一件宽松的衣服而已，并没有。所以这一季我们再接再厉，继续和大家一起陪伴新的家庭的成长哈。我们不仅保留了几位这个老的观察员，我们还保留了超前企划啊。如果想要了解第二季四组家庭的变化和近况呢，请跳转《爸爸当家》第三季超前企划去观看，非常精彩。那对于我们这一季的选角呢，其实网友们都非常非常的热心，通过各种渠道给我们推荐嘉宾啊。在这里呢，我要代表节目组向大家呢表示最真挚的感谢。那么第三季呢，我们力披西进，从上万组的家庭当中呢选出了4组全新的家庭。我相信呢，大家看到我们的新家庭一定会觉得真香。所以接下来让我们有请第三季的4组家庭。我们首先有请以航行57万海里的万吨轮掌舵人爸爸赵志远和他的太太孙贝贝。欢迎万吨轮啊。对，老师好，欢迎。我们有请中国人民解放军退役军人现职业赛车手爸爸
昌炯和他的太太沈思思，欢迎，有请共运送过720万吨货物的内燃机车驾驶员爸爸武艺和他的太太段琼，欢迎。前音乐人，现已担任1年全职爸爸的杨永聪 James 和他的太太白雪，欢迎。Hello。欢迎。那为了让大家知己知彼啊，我们各位观察员们，你们可以分别介绍一下四个家庭的这个特点。先从魏晨来吧。武艺。好呀，我们迎来了我们爸爸当家3季以来第一组东北家庭。爸爸自称是东北人中的另类，觉得自己和儿子都社恐。但是娃和邻居能蹲在家门口唠到晚上11点，这东北人的特性嘛，不就是很能唠嗑吗？这社恐不社恐的话，就唠到第二天早上11点，费嘴了嘛，也还是有点跟外人还是。嗨，你们的社恐，你们的社恐就是我们的社牛呗。对，标准不一样啊，周围的人的这个级别不一样，是吧？啊，这一季让你们清醒地认识自己。然后妈妈说。爸爸记性不好，有啥事儿转头就忘，记得最清楚的是单位的规章制度。那得考考了，单位的规章制度是什么？就像我们行车分4个季节嘛，每个季节有不一样的。你像马上进入雨季的话，就是6必停、5必降、4必报这种基本的规章。那你来个4必报吧。我是不是有点突然间懵了？突然间，来个4必报，来听听。上课。4必报是遇有险情、停车或降速运行时必须报告，临线有险情时必须报告，停车再开或恢复运行时继续报告，完了降大到暴雨时必须报告。哟，哦，还是挺熟的，不错，还真是挺熟啊，哦。再次欢迎一下武艺家武艺哥，欢迎，来，雅琳老师。好，万吨轮。掌舵人，聚少离多的海员家庭，爸爸的体质是严重的晕船，他通过把自己绑在船舷上，克服给同事的留言是一个小时后，如果我还没回来，去海里捞一下。我这个体质从小就容易晕。那你为什么还要当海员？我当时是不清楚的，没有概念。在大学学了几年以后，马上工作，船长就说当天发现我状态不对，实际微微晃，才5度之内，我已经吐到不行。对，然后船长说你不适合做海员。哇，这句话我这后面2天饭我都吃不下。我刚有回报的时候，他告诉我不适合。4年第一次出海啊？对的。他们要学很多东西，考好多证。之前都是文化课，要有了证书之后，你才允许登船。有的证还考完了，还没拿到手里，就已经又过期了，又要重新考。啊！所以当时在船上，我也没有办法后退，我就跟那个水手长说，就是船伸过去前面的栏杆，我说我在那边适应一下。如果过了多长时间我没有回来，我说你出去看一下。我就是想看你能不能克服一下，因为有的人说你自己主动去迎接这个晕船会好很多。我能想象，证明他考证可能更痛苦。相比之下，他还是扛扛晕船吧。海儿到你了。我给大家介绍的是超 man 超有男人味的中国人民解放军退役军人昌炯一家。然后呢，还是赛车场上的冲锋龙，好漫画，是不是真的？这个是吧？爸爸是赛车史上第一位3轮车的冠军。3轮车，因为全场只有他一人完赛，就是那种骑的那种3轮车吗？发车的时候4个轮，回来的时候3个轮，就在湖南。当时我在倒数第二圈的时候，那台车把我撞了，我撞成了3个轮子，结果他的水箱坏掉了，他就不能再动了。当时我还以为后面有很多人嘛，我咬着牙也要完成比赛。等我回来以后，我发现一台车都没。在我们国内的赛车史上，我的记忆里面应该。唯一一次就是国家级的比赛，只有一台车回来，这么惨烈吗？对，他们家真的超漫画，现在看起来。来，再次欢迎，谢谢。接下来啊，我要介绍的爸爸就是杨永聪一家。爸爸是伦敦大学法律系学霸啊，在小期间。顺手完成，在校期间顺手完成的，在校期间，在校期间，在校期间他顺手完成的另一项成就是另啊，
在校期间顺手完成的另一项成就是创作了200首歌曲，哇，获得过新加坡金曲奖，哇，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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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 sorry 哈，你们在玩李承铉吗？让他念多多字。好，我们下一个。哇哦！哇哦！要不我来帮帮你。爷爷出生于英国，现居马来西亚。然后奶奶是中国香港出生的，现居伦敦。外公是辽宁人，外婆是吉林人，现居哈尔滨和三亚。爸爸在英国出生，妈妈是哈尔滨人，和爸爸在利兹恋爱，然后爸爸带着妈妈从英国去到法国、比利时、荷兰、德国还有捷克去旅行，最终在法国他们求婚成功了，爸爸和妈妈在北京结婚，在英国及哈尔滨举办婚礼，婚后在中国台北、上海、杭州、三亚生活过。哇，这你要给永聪跟陈宪都热烈掌声，这一段不容易，这一段不容易，真的很难受。现在的问题是，他们去过几个地方？哎，对，对对对，我们能在这里见到你们很荣幸，真的。可能过几年不知道他们还会去别的地方，欢迎可以去成都感受一下。好的，好。你们俩真的有点像，说话的腔调，头发也是长长卷卷的。我觉得我们整个的腔调是差不多一样，对，因为我也需要看片名的。因为他用我学中文，对，用你，这中巧的，我也用了我老婆蛮久了。我还有两个李承铉，好好玩啊，这个节目。好，再次欢迎，欢迎，欢迎。我们四位爸爸，现在或曾经，他们都因为各自的工作的原因和家人聚少离多，在家照顾的妈妈们当然很辛苦，但在外面拼搏的爸爸也扛下了工作上的很多的压力。那么这一次呢，我们希望通过爸爸回归家庭当家带娃，来感受一下妈妈在家独自带娃的不容易，当然也希望通过夫妻之间的换位思考，让彼此呢更加理解对方。我们也希望在电视机前面跟我们一起来看节目的爸爸们和妈妈们能够更多的包容和更多的理解，让生活变得更好。所以我们第三季的口号是爸爸当家换位思考一下。那我们全职爸爸互助会呢，依然会保留观察员们的至高无上的特权，每一位我们的这个观察员都有一个爸爸在。那么如果你们对哪位爸爸感到很欣赏，觉得他们做得很棒，很喜欢他们，希望要给他加油打气的话，都可以把爸爸仔给到对方，就不一定要给到自己的先生。哎呦，永聪已经开始威胁了啊！那本周获得爸爸仔最多的爸爸呢，将得到全职爸爸互助会本周的流动红旗。那每个阶段呢，我们都会统计得到爸爸仔数量最多的爸爸，他们将会获得固定红旗。那么本季爸爸仔呢，还有一个升级的地方，各位，这是我们的爸爸仔，我相信大家都已经非常熟悉了。但这一季我们有个升级，我们可以拿出来，这是一个印章。如果你们获得我们的流动红旗或者是固定红旗的话，你可以在你得到的爸爸仔当中抽一个出来印一下，因为这个印章代表着一个奖励。你比如说我现在这个印章上面写着帮我做件事儿，也就是说你可以让你的太太帮你做件事儿。我这个是实现小愿望，所以各位爸爸们好好加油了好吗？当然还有一个要给妈妈的奖励，你看见你们旁边有一个小锤子了吗？小锤子。如果看到片子里头孩子的爸爸表现得不好，你不满意，随时可以用起来，这就是我们节目给你们的奖励。哎，我觉得今年终于是可以看这个锤子被用了哈。哎，万一把你敲晕了怎么办？好舒服啊，再把我锤去。这有点太温柔了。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先来看看中国人民解放军退役军人现职业赛车手爸爸昌炯当家表现。来，介绍一下你的爸爸和妈妈好不好？他叫老公。老公。他叫陈诗诗。我叫昌炯，今年35岁，我是昌月晨的爸爸，是诗诗的老公，我们结婚已经5年了，结婚6年了。
数学老师教的不好。2021、2022、2023、2024，6年啊。我们结婚呢已经6年了，我是中国人民解放军部队的一名退役军人。我觉得本身我参加中国人民解放军本身就是献身国防。哦，哇，好酷啊，真的好壮观哦。上了大学以后我就去当兵了，去了部队以后锻炼了我很多面对事情面对生活的一种态度，就是非常荣耀的一件事情。好帅啊，当兵的男人就是帅。哎呀，好羡慕。另外一面呢，赛车是我的梦想，通过在部队的锻炼，我觉得我应该延续部队给我传承的这一份面对事情的热血态度，我就应该去把我的赛车梦想去实现了。哇，太酷了。我现在的职业呢是一名职业赛车手，也是一个职业的赛车教练员。哦，这种赛车比赛我们展示出了我们中国车手应有的水平，也告诉了别人我们具备什么样的一个特质去面对这项运动，什么样的一个态度去面对这项运动。很帅，好酷。你不用开赛车，你把轿车开明白就行。工作把我个人的时间完全占据了，如果按每个月算的话，我觉得一个月大概4-5天吧，一年算下来也就2个月。大晚上的爸爸为什么要去出差了？对啊，爸爸去出差就是去其他城市，所以他晚上不回来。怎么啦？那我没怎么了。你问这个干嘛？我想爸爸了。哎呦，听这句话难过死了。大家好，我叫沈思思，我是昌炯的老婆，昌月成的妈妈。我今年已经38岁了，我现在做全职妈妈已经4年多的时间了。我觉得思思在家带孩子非常辛苦，她责任心非常强，又喜欢把事情做得非常细，所以就把她弄得特别累。这个是要的呀，要扣牙缝的。嗯，妈妈会蛀牙。你这牙龈好黑呀。我的脖子有那么长吗？拉稀，爸爸给你洗脸，记得让他给你洗干净一点，不是擦两下就可以了，知道吗？嗯，你要提醒爸爸，你说我的鼻孔里也帮我洗一洗，然后记得早上给爸爸给你擦脸的时候，把你的手。还有你的手腕和胳膊，就是妈妈天天给你每天给你擦的地方，不然她不知道的。眼神飘离，太细了。大家好，很高兴认识大家。我下句呢？我的名字。不知道。你先别走神，如果这一遍如果咱们说不完整的话，六个冰淇淋减掉一个，只剩5个了。6个冰淇淋可以吃这么多？又开始画大饼。这一遍如果咱们说不完整的话，六个冰淇淋减掉一个，只剩5个了。你只要这遍讲对了，我们再增加一个，变7个，好不好？行不行？好。大家好，很高兴认识大家，我的小名叫巴喜，但是。我现在冰淇淋还是有6个，但是我都不知道了。还惦记这个呢？所有的注意力都在冰淇淋上。都在冰淇淋上，我把它绕进去了。你还有6个，你的脚吗？那你吸一下鼻子。啊，好，咽下去。咽下去。咽哪里？咽肚子里。太脏了，太脏了，鼻涕很臭的。反正也是你肚子里的，略带微笑。
假笑。你还是别笑了。大家好，很高兴认识大家。我的名字叫昌月成，我的小名叫巴西，我的英文名叫 Kimi。我今年四岁了，我喜欢各种小汽车，还有漂亮的彩虹颜色。我长大以后，我想当个医生，因为医生有 X 光机。哦，我还喜欢吃冰淇淋呢。冰淇淋呢？爸爸为什么想要成为全职爸爸？因为我从孩子出生到现在都是妈妈带，我更想呢就是有这样一个机会，能更多的时间来带他，陪伴他成长。哎，我发现他其实性格上面特别像他妈妈，然后可能妈妈带出来的，他并不是一个不好的东西，而是就是变得有时候会畏惧一些事情，可能相对来说会弱一点。嗯，就我总觉得巴西还没有那么刚强。他嘴巴都裂开了。哎呦，干的，那流血了吗？没关系，男子汉流点血怕什么？可是你怎么就是也不像是干的，你是磕到了吗？刚才马桶盖吗？脆弱了，我想照照你。你要照照？看到没？看到没？看到血了吗？啊，小孩子天生对血就会有点害怕，他未必疼，他只是怕。嗯，他看见流血了，他就会有点害怕。如果他没看到血就还好，看到血就开始哭了。对，帅不帅？你男生还怕什么？不好好喝水。赶紧给我喝水！我水娃都闭不上了。这个男子汉大丈夫。有点血怕什么？我水杯上有血。加戏了，加戏了，加戏了，加戏了。怎么办？赶紧喝了，干了。可是我弄到我嘴上。太有洁癖了，吃不了。那你等会儿洗完喝完之后洗一下杯子就好了。这个男子汉大丈夫，有点血怕什么？他爸爸一直在唠叨，流点血怕什么？流点血怕什么？好，你可以下来了，我来打扫这里的卫生了。啊？要不要洗澡？哎呀，别看了。还有血。因为当过兵，我的性格比较刚强，然后呢，我也希望我儿子是这样的。这个剪辑，这个对比，我觉得更多的应该想教会他什么叫责任和担当。在部队的经历和赛车的经历，让我们清晰的明白了，你作为一个热血男孩，你就应该有责任和担当去面对生活，面对工作。哎，我们要做一个热血有规矩的男孩子。我觉得并没有什么担忧，就像我们当年在部队带兵一样。带兵可能比带儿子我觉得更难一些，通过我们在部队的工作生活，我们得到的一些心得，换一种全新的方式去带巴西。巴西的好日子快要结束了，感觉是吧？哇，苏城，哎，好想去啊。来啦，大礼包，来了个大礼包。这是什么？爸爸当家，看一下是什么东西。是我。我。哇哇，一个卡片。咦，还有个粉色相机。欢迎光荣家庭加入全职爸爸互助会。接下来，爸爸当家的新征程即将开始，你们做好准备了吗？你做好准备了吗？采访你一下，你做好准备了吗？我做好准备了。好，我也做好准备了。大声一点，声音。我也做好准备了。我还是听不见。已经开始练兵了，大声一点，听不见。我也做好准备了。
在平板电脑中有一些好朋友对你们说的话，快打开视频看看吧。那我们看一下 Pad 啊。Hello， 大家好啊，我是全职爸爸互助会的召集人李阳。为了让你们更好当家，我特别去询问了互助会的小朋友们。Hello， 大家好，我是玛丽奥，我是玛丽奥，欢迎爸爸们。他好可爱。大家好，我是锁锁。大家好，我是允儿。哟，允儿明显大，是的，真的是一天变样了。大家好，我是小米。哎呦，可爱呢。大家好，我是小宝，好可爱。大家好，我是豆豆，我是苗苗。哇，豆豆苗苗穿个了。Hello， 大家好，我三喜。三喜。三喜。八个喜，多了五个喜。我想爸爸带我去飞鹰世界。哎呀，我要写啥迪士尼疯狂的旅程？哦，好。我要过年去大堡礁看爸爸看过的那个爱心胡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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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珊瑚椒。珊瑚椒。胡椒。还要去大堡礁浮潜。小宝，你还想爸爸带你做什么？爸爸带我去荡他的头游服，我要看他头游。爸爸也带着爸爸，然后去头游世界。我希望可以快一点放暑假，这样就可以回重庆看姥姥还有舅公了。我希望爸爸可以给我做一个小蛋糕，教我骑自行车，也希望爸爸可以减肥。减肥。我也让爸爸带我吃好吃的，骑摩托，骑马，吃好吃的，还骑游泳、滑雪、骑摩托，好不好？好，好不好？我想让爸爸带我去环球影城看蜘蛛侠和哈利波特。我想让爸爸带我去水上乐园游泳，还有玩滑滑梯。可以。Yes。这个互助盒里面有一个相机，希望这个相机能帮助你们把它们记录下来，记住这一段时间的美好故事。就是这个相机。美好故事。还有一位特别的朋友也对你们说了一些话。长久农事哇，班长，一天士兵，终身士兵，当兵打仗，咱们是招必为，战必胜，带孩子，咱们也是能文能武，一定能够当好家，带好娃。这就是目前交给你的新任务。我现在问你，有没有信心？有。见到班长紧张。哎呦，大点声。有，我都流眼泪了。相信你一定能够完成任务。是不是很惊喜，很意外？铁汉柔情了，我很久没见，是不是？他当兵的那个情感不一样哈。昌九现在看还有一点点，不行，现在越长大泪点越低，不行。直接躲进厕所里了，哎呀！我听他讲第一句话一开口，我就已经开始崩了，我真的是忍不住，真的忍不住那个状态，因为部队里面呢，我给我们的留下的印象是非常让我们难忘的。就像我们新兵连的时候，我们新兵发的那些内衣都是一样的，一个颜色。我们在部队里面教会了我们勤俭、团结、听指挥，真的是有福同享，有难同当。我想他可能会说几句话吧，但是我没想到他讲了那些话。作为一个老班长提的要求和期望，我还是坚持那个态度，我觉得我没有问题。
唐老师，这叫什么？不要就不要再聊这个话题了，再聊下去又要回厕所了。我的心情需要平复一下。哎呀，这叫什么铁汉柔情吗？这不叫偷着哭了，已经哭肿了，我鼻子都红了。好久没有见大家了，那个时候，哎，在部队里面。你不是说换个话题吗？我先跟你交代一下带娃时候的注意事项嘛，因为说实话，家务啊各方面就是样样做的都很棒，都很精通，但是我觉得有时候带娃其实确实还是有那么一点点不放心。最重要的就是冷热的问题。如果要是在室外的话，你就把外套给他穿上；室内的话，他基本上穿不到外套。你知道那个身体乳，晚上洗完澡的时候，一定要多涂几遍。从头再说一遍吗？还在班长那个情绪里吗？对，没有在听。对牛弹琴。我现在脑子里都是我战友的画面。那我刚才是在对牛弹琴吗？就在涂。你先听我讲。跟他玩的时候。不要那么大的幅度，万一磕到碰到怎么办？吃饭千万不要让他只盯着一样东西吃。冷热的问题，如果冷到了就会感冒，热了的话他又会湿疹。身体乳白天的话是脖子手背关节这边，晚上就全身都要涂，发现红的地方重点涂，特别特别红的地方就要加一点药膏混在那个霜里面调和一下。这其实万般不放心啊，所以脖子涂得特别厚是吧？脖子容易长湿疹。对，要不然干疹或湿疹都有。需要这么细吗？我可能越是这样是不是他就没办法有一个。不是这样子的。湿疹这个问题的话，我之前也咨询了好多医生啊，我也看了很多资料，这个应该是遗传你的皮肤比较敏感。我也喜欢这样讲。我觉得我的皮肤挺好的呀，我在部队锻炼这几年，我们天天又是晒又要训练，从来都没有过问题啊。既然我当家，你可以提要求，但是我一定会按照我的方式要去改变它。既然改变，这个过程一定是痛苦的。小孩子还不知道等待他的是什么。我昨天晚上睡觉也在想这个问题，那我可能会把我自己部队的那些方式方法转化一下，变成他可以适应的一种方式。就像咱们当年在新兵连带兵是一样的，那我们都能带得好，你孩子有什么带不好的？那我认为我们应该就是遇到问题，我们想办法去解决。就像他湿疹的事情，那是不是我们可以通过一种别的方式改变一下他的作息，他的生活习惯，不要天天去靠擦身体乳。我觉得这是个被动式的，我认为我们要主动去解决这个问题。他思路好清晰啊。我同意。我怎么感觉我被他说服了？那你走吧。没有，我爸我妈还有我公公婆婆也有事情要跟你交代。你肯定又给他们上了很多课。没有没有没有。你们怎么就对我这么不放心呢？那我们给爷爷奶奶还有姥姥姥爷打个视频好不好？家庭会议啊。哇，老爷闪亮登场。哇，对谁？老爷看不到你，你头往前来一点。老爷，给老爷挥挥手。呀，亮啊，来了来了，爷爷奶奶也出现了。然后我们爸爸马上当家了，爸爸今天就正式上岗了。你们有什么不是说有些话要跟他交代的吗？大女儿到，祝你事业有成。哈哈哈哈，我妈还是那么可爱啊。笑家和万事兴，老夫事业兴。嗯，好，把你小宝棒得很呐，很聪明伶俐。不是，现在不是让你赞美他们，是有什么爸爸要上岗了？你们俩之前不是说有些想跟他交代的地方吗？放心，奶奶爱你哦。天天你长大了，要听爸爸妈妈的话，努力学习，在学校里要同学，
平常不要随便吃那个垃圾食品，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啊！奶奶给你点个赞啊，点个赞。好，我说，长女儿，你现在已经当家了，你是我们这一大家的顶梁柱，这么一大锅的，一定要。家庭和睦，幸福美满。再一个，在工作里认真，对同事、对朋友说话一定要温柔和气，把你的本职工作一定要干好，打好这个家。爸爸妈妈为你高兴，为你点赞。好。和小孩说话，正确的引导。怎么感觉做工作报告的结尾似的啊？好，妈，谢谢爸爸自己了。要是说的不到位，你做的你应该到位就行了。我记住了。好，那就先这样吧。然后我们也期待昌老师的表现。爸爸上岗，我们肯定放心。爸爸带娃肯定放心。好，爸妈再见。好，再见。拜拜。好，我妈每次都这样。我要出门啦，好开心啊！我已经安排好了，计划好了。自由发挥吧啊！欢迎你来到我的世界。好恐怖的感觉，魔鬼训练。那你走吧。你知道我怕什么吗？我怕他因为这到时候眼睛会肿，最重要冷热，还有一个安全问题。奶奶让他喝完。妈妈有点紧张。你走吧，再见。好了，我要出去了。然后这个等会儿帮他洗一下，袜子内裤在这里，这个是洗内裤的，这个是洗袜子，安全安全，千万不要磕到，然后冷热。说我要出去了三回了吧，已经还是没出了门。这其实万般不放心啊。我走了。你欢送一下妈妈。好，再见。那你路上要小心了。好，我路上会小心的。但是别摔倒了，走路别走到窨井盖上。我在想妈妈，她现在已经很啰嗦了。不会的，我不会踩到窨井盖，我也不会摔倒的。你要看红灯就停，看绿灯就走。好，我记住你说的话了。你有没有记住我说的话？我记住。别忘了盯着他喝水，你不盯着他不会喝的。又来一遍。我怎么感觉我像唐僧一样？听到没，老公，拜拜。好，再见。终于关上了这扇门。终于迈出了第一步。反复的叮嘱是因为我怕苍老师对于带娃方面他过于自信，就是完全可能没有听进去我在讲什么，所以我只有不停地说，不停地说，说到他听进去为止。妈妈终于出门了。对，终于出门了。哎，但是其实刚才很感慨的就是看到老班长的这段视频。我其实很想问，这个感动是什么感受，可以分享一下吗？老班长给我的感受就是让我突然我就回到了我在过去的那一段经历。因为我们相对来说也比较特殊，更多的就是战友之间那种感情，我们可以把自己的生命交给对方，就是这么简单。我其实我略微是可以理解。我是体验过3天在一个类似部队里，然后我走的时候我们都哭得像什么一样，真的觉得我们要一辈子啊。人家是有生命的危险，你那3天是录综艺节目 OK。 跟他比什么？没事没事，你继续。感受是一样的哈。不是，你跟人家比这个，我就觉得。我肯定没得比。我觉得人在一个一起度过非常极端的一个情况的时候，会产生一个很妙的一种感情在一起。对，就是心和心的一种交流。其实有一句话，可能现在人大部分都用它来形容夫妻之间的感情，但最早其实是形容战友情的，就是执子之手，与子偕老。因为我父亲曾经是军人，然后他去世之后，你知道他的老战友一直照拂我的家庭，很多年一直到现在，所以我是觉得这种军人之间的情谊
非常值得，就是好好珍惜。是的，是的。战友其实是你可以把自己的背后托付给他的人。对，是的。这么长的时间同吃同住，然后有困难的时候，包括自己最脆弱的时候，生病的时候，都是这些班长啊，是的，然后这些战友啊在照顾他。我觉得让他看到，我觉得那个情感，对，有时候很难表达，那个一般人很难理解。是的，我到现在虽然退伍很多年了，现在的工作可以做出彩，和我这段经历真的非常非常有关联。但是强总退伍以后有很多的选择啊，你为什么会选择当赛车手呢？我觉得是一种热情的接力，因为我们在部队里面当兵，为国防事业做贡献，它本来就是一种释放激情，你必须要释放你全部的热血去做一个男人该做的事情。那我就想把我的那种激情再转到我的赛车事业上面来。那我们去参加了比赛以后，我们可以去到国际舞台和其他国家的朋友一起比赛，我们可以去为国争光，对吧？因为他之前太多热血了，如果他不去赛车不发出来的话，他在家里就整个人就是，老婆洗碗，对对对对，衣服，老婆洗衣服，吃饭了，呀，哈哈哈哈。但是作为太太，思思，你不觉得这事很危险吗？支持吗？或者是说，不支持也没办法嘛，因为他是真的热爱，所以我也只能支持，对。好了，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看昌炯怎么用带新兵的方式来管孩子。哎呦，我好期待，因为我小的时候我爸就这么管我的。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来做任务，你要是完成一个任务呢，爸爸就给你一朵小花花啊，奖励机制。第一个任务我们要做什么任务呢？画画。好，画画。第二个任务我们把玩具归类，但是我觉得吧，我们应该先把玩具。我跟你说，那不是一，这才是一。哦，强迫症犯了，这个爱。严谨。不好意思，这是我的错，我弄错了啊。好，那你把三放这里。我们今天第三个任务是什么？白纸好了，第四还在这里。嗯。第五在这，六在这。好。七、八在这。好。自己给自己加了这么多条。我觉得我们第一个任务应该把玩具归类，不然的话我们没有空间做游戏，然后再打扫卫生。那我们第四个任务是中午好好吃饭，午休睡觉。然后第六个任务，中午起床以后要干什么？吃下午饭。那不行，我们要按照爸爸当年在部队里面每天做的事情，很有规律，很好玩。你想体验一下吗？爸爸今天带你体验好不好？好。用部队的思路带娃，我觉得部队传导给我们很多东西都是可以影响到我们一生的，让我们知道一个男孩子成长到一个男人应该做什么，不应该做什么。我觉得这个就应该把这些好的东西告诉我们的下一代，甚至于比我们更年轻的朋友，我们的人生应该怎么样去面对。有板有条，规章制度上墙，锻炼身体好不好？我带你做任务的时候就像你兄弟一样，就是你的大哥哥，就像你的班长一样，你得听我的，我给你口令，我会有哨子。就我们在部队里面，爸爸在当兵的时候，我们班长下命令都要用哨子。给我哨子。这个哨子是我吹的，是班长要用的。我这就是命令，我一吹哨子了，我们就要迅速去做任务，明白吗？明白吗？回答我。明白。声音大一点。明白。你先坐好，这个现在不归你的。比如说我们完成了一个任务，我们就贴一个小红花，玩具归类，我看巴西能得到几个小红花。你的任务都完成了，这个哨子我就送给你。哎，这奖励好。立马坐好了是吧？然后我再吹一下，我们站起来立正，好不好？你能不能明白？明白。声音太小了，我听不见。明白。心虚。哨子很容易抓住他的注意力。对，没错，我爸是用吼的。一个意思，只是费点嗓子。对。我也要买个哨子。好，那我们现在就从第一个任务开始，好不好？嗯。到我们的房间里去。你要跟着我后面。
来，那你的班长走来。好，好，立正，立正。立二，立二。这是啥？立二。立正。你说。立正。稍息，怎么办？他右脚，他右脚。你的脚趾头痛不痛？来，我们到这里，爸爸来教你，这里这里空旷一点，来来过来，我教你啊。好，你跟我站一排。好，站我右边啊。好，我说立正。立奥，立奥。今天奥利奥吃多了。奥利奥吃多了。立正。对，立正，然后稍息，稍息。不知道怎么稍。稍微休息一下，来。伸出你的右脚，对，往右前方，哎，对，好，我说立正你就立正，我说稍息你就稍息，好吧？来，站好啊，立正。可是我现在做这个动作都累了。你还没有开始做呢，你不要还没做完事情就觉得很累。来来来来来来，先站好，好，稍息，立正。哎，很好嘛。好，立正，向左转。哎，哎。走，跟着我后面走啊！我说齐步走，咱们就一起走，好不好？我们走到房间去，先收拾房间里面的玩具，好不好？嗯。好，跟着我后面，我还没给你口令呢，来跟着我，好，一二三，走。好，把你的玩具都归类。哇哦！我们一起来，你在后面推，先把积木收起来也可以。好，我在这里监督你啊。机械爪。快！我用我的大夹子。哇，你这一只手插在口袋里，很帅吗？很潇洒，真的很帅的感觉。两个手一起，我们要有个样子。他平时玩玩具就是，这里玩了一下，然后放在那里也不管了。我要让他养成一种整理的好习惯，让他知道生活是需要井井有条的。而不是那种很凌乱的状态，让他做什么事情要有始有终。过来把这个扛上来，快点！我都累了。小孩子在做他不喜欢的事情的时候，他就累，对，他就开始找理由说累，你总拿我没办法吧？对，是的。八喜，我都累了。我们就差最后一步了，把这两个箱子扛上来。可是那个太重了。那你可以请我帮忙啊。你需要吗？你看我已经变魔术了，我已经变没有了。快点过来。好，你再变一次。你变啊。你看又有劲儿了，对，远远没累。班长，班长，你看我这变化挺快。哎，会疼。爸爸。他找不着，他真慌了。对对。爸爸，你去哪儿了？爸爸，爸爸，声音就透露的真的怕了，抖的。爸爸。听到了，一个人在家害怕是吗？哎呦，要加戏了，那小脸皱成一堆了。主要没玩过这个游戏，没玩过，对，玩过就不这样了。因为妈妈一般不会这样，没这样玩过。
爸爸，你又走，爸爸，你不是让看爸爸爸爸给你变魔术吗？爸爸把自己变没了。哎呀，你就不想让爸爸走是吧？嗯。委屈了，委屈了。好，那爸爸抱抱，来。哎，哎呦，那个戏精。男子汉大丈夫，不能哭。你是大哥哥了，要坚强。遇到事情，一个人在家有什么害怕的？我害怕。来，把脚放在上面，我跟你聊聊。啊，我跟你讲啊，以后爸爸要是不在家，你一个人，你没有什么害怕的，知道吗？你已经长大了，是大哥哥了。可是我会哭的，我害怕有坏人进来。坏人，坏人，你可以问他是谁呀，对吧？如果是陌生人，我们就不要开门了。可是他会自己开的。哦，不会的，我们的家也很安全。可是你不跟我玩游戏，我就更不开心。来，你先坐好。那他还是很乖的。嗯，挺乖的。大锤儿这样就急眼了。嗯。我作为班长，我带着你完成任务，我们的任务还没有完成，你都哭了。可是任务我都不想做了。我们不能半途而废，不能我们把事情做一半就丢在那里就不做了，明白吗？我想让你用把口哨消毒消毒让我吹一吹。好，我们把前面的任务完成了就可以了。你好。消毒一下。哇，真的爱干净，这安全意识可以啊。洁癖。我吹哨子，我们下来集合啊！你到里面去，我们一起抬。对，哇，那你很厉害啊！把它反过来，把小动物对着外面抬起来。哇，你是大力士啊！还有这一个，非常会鼓励。对。哇，好重啊！这个用力推进去。嗯，这边是不是很完美？对。那我能看火动画片吗？好的，可以。那么我们接下来，我爸爸奖励看动画片的话，我们都要有时间观念。我们就是到了什么时间，我们要做什么事情，要有规矩，要有时间观念，明白吗？不要走神。好，站好了吧？你的任务都完成了，这个哨子我就送给你，好吧，兄弟？那我们看20分钟，好不好？好啊，我们约定好了啊。对，13分我来找你啊。煎鸡蛋，做鸡蛋吃啊。有没有到13分？超时1分钟了，我们现在可以关闭了啊！看完这一集，不可以，我们约定好的，自己关掉啊，还是我关？你自己，你如果自己不关掉的话，待会就没有机会了，我的奖励就没有动画片了。好的，非常棒，奖励一桌小红花，你自己贴在上面好吗？贴照吗？对，贴在这里可以的。为什么这么鬼？这时间观念。二喜，我们准备吃饭了啊！哇，做这么多菜，我可以啊。生菜好不好？来，吃饭，我们要坐直。这个早餐前你洗了吗？哇，好干净啊！妈妈应该有洁癖。洗了。我们看谁先吃完啊？谁先吃完谁就是冠军。
我们平时在部队吃饭都比较迅速，发起有拖拉的习惯，吃饭也比较挑食。那既然是军事化带娃，我觉得提高吃饭效率也是一项训练。哎呀，我这个还没克服，我这个还没成功，真的。我吃饭的速度非常快，爸爸是赛车手，我们跑赛车也快，我吃饭也很快，从来都不磨叽。爸爸快吃完了啊！鸡蛋我都不喜欢吃。难题来了，不喜欢吃不行，小朋友不可以挑食的。跟爸爸比赛一下，我马上就成为冠军了。你不能暴饮暴食。暴饮暴食，成语都出来了。这个点非常的对，肯定妈妈说的都是。你这碗里的吃完了，那不算暴饮暴食。怎么回事？我怎么感觉我喉咙里像个番茄皮一样的？那哪位的？拍照。来，我用你的勺子给它刮掉。那么大声。这样安全吗？没事。你让大眼的头抬起来。看有没有掉？啊，掉了！快点吃啊！看着碗，看着碗，你是一心一意。我哇，成语又来了，绝！你刚刚是三心二意。又一个，好会表达。没有啊，我在看我们第四个任务是中午好好吃饭呀。我等会儿就要发火了，是不是缩小版的妈妈？你为什么要发火呢？我脾气很大。食不言，寝不语。我现在输了。我不是猪，我不是猪。你是耳背吗？你听错了好像。爸爸在家带你，你开心吗？为什么？我喜欢爸爸。哎呦，那你喜欢我什么呢？你今天也不生，你今天也不生气。你今天上午做得很棒啊，所以我没有生气。那你上午为什么都哭了呢？那是因为我想我的战友们。如果你有机会去当兵的话，你也会跟我一样。退伍了以后，你想起那一段时间，你一定会特别感动，特别怀念。那你以后想去当兵吗？当兵是什么？当兵是保卫国家，保卫我们的人民。我们的人民就是里面有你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还有你的朋友、你的老师、你的同学，对吧？还有你以后可能会认识的叔叔阿姨、姐姐，他们都是我们国家的人民。你想要跟爸爸学习吗？那爸爸这两天就在教你啊，我们说到的事情要做到，到什么时间该做什么事情，我们要非常清楚，让你才可以成为爸爸。我说到的事情，我就像你的大哥哥班长一样。好温柔的班长啊。就人家虽然管得严，但是人家很温柔。你就既管得不严，你又不温柔。那好，那我把番茄了和鸡蛋全部收起来。虽然八喜今天吃饭表现的不是那么好，我觉得改变一个习惯是需要一个长期的，那我也准备好了去打一场持久战。他没吃多少你也收了是吧？到点就收。对。哦，口哨，我拿一个叉叉口哨，能让我吹一下吗？那你拿酒精过来消消毒吧。哎，这个我的口水放下了，严重的洁癖。来，你自己吹哨子。这哨子送给我了吗？对。
好，你自己吹了哨子，我们是不是要开始集合了？还要疯狂吹半天了吧？嗯。好，一阵。那样。好。稍息。我们待会要体能训练了啊。来，我们第一个啊，我先扶着两只手，你就用脚跳上来啊。一、二、三。对，好。哎呦，这件事情本身我是想看一看他的反应和面对这些涉及到一点体能的状态，哎，让他知道我们一起参加这些运动是很好玩的，先创建兴趣。好，我再拉一只手往上跳啊，我看你能不能蹦上来啊。一、二、三，哎，可以啊，起来了吗？好，从这里跳到这边来。这个好简单，一跳都能跳过去。哎，我来了，我来了，我跑了。哎，我来追你。这小孩得多爱玩啊，这个。我觉得我带他的优点是可以让他释放天性，做他自己真的愿意去做的事情，他没做过的事情。OK。搞定，我可以带着他去尝试去探索，嗯，做一个父亲吧，这是我的优势所在。今天一天下来，你还是觉得带娃比带兵容易吗？带娃不容易，他不会按照你的指令去做，但是小朋友成长的这个过程，我觉得他一旦跟你产生了碰撞，产生了火花以后，他会是一件非常有意思的事情。我们来看一看，我们还要增加几个小红花给巴西，快。这个口罩我们立正站好，好，我来了。对，吹口罩，好，立正，好，稍息，坐下。军人爸爸真的好有办法，简单有效。哎，哨子这挺好耶，我也打算买一个，省得我老数三二一。我给你发小红花了，你自己贴上去啊。可是我才是一个班长呢。对呀，口哨已经交给人家了。哎，怎么今天怎么就开始不是我是班长吗？怎么就变成你班长了呢？现在我戴口哨，我就是班长。思路很清晰呀。那明天你还要做班长吗？嗯。好，那你要做班长就要做好表率，好吗？那。在第二个上面再贴一个小红花，你的卫生打扫完了，而且你打扫得很干净。啊，班长起立，好，贴小红花。好，那我们的体能训练你也完成了。对啊。那我们的班长贴两个小红花在这里，起立。好，贴小红花两个。体能训练啊，你一共上面得了几个小红花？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个小红花。我觉得班长今天表现得非常棒。哇！那我们吃着奥利奥，看着动画片，好不好？嗯。哨子跟小红花，这个是从新兵那边过来的。哨子在我们部队里面，它是一种口令，听从这个指挥，就是言必行，行必果。嗯，我就想通过哨子让他知道，我们有了这样一个指令，我们就应该去做该做的事情。我小时候，我爸那种军人式的训练可不像他这么温柔哦，那真的是把我当兵训，就动不动让我靠墙站，练军姿。老一代的军人很硬气哦。对，我看了这里太温柔了。但是我想问一下各位，你们会赞同用这种有点像练兵一样的方式带孩子吗？我喜欢，就是因为。我老公是属于就是老来得子嘛，在家呢，如果跳两下，他可能就哎坐好坐好，别跳了，危险，或者是追逐，啊不跑了不跑了，就他，他的体能对就是，大儿子有时候是打篮球就跟我打五分钟你就不打了，我老公就我不会打我不打了怎样怎样了，然后跟我儿子打球还把我儿子推倒。我妈回来跟我讲，她说你老公好认真哦，把你儿子推倒，就他也不懂怎么玩，然后呢，他也不会训练就两个小儿子怎么玩，所以我就很希望有这样子的就是机会可以教育他一下。
罩子我觉得可以考虑大家都买一个。啊，所以你是拿哨子来训这个春哥的是吧？他走了没？他应该走了。哎呀，那个人。我很喜欢小朋友有规矩，我觉得自己整理自己的东西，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而且我看到了，这爸爸做得好的是，其实是让孩子一起参与到，不管是你关了，要我关，是你主动关，然后打扫，是让他参与在做，就是一天以内已经能看出来了小朋友的很快速的适应和变化，就没那么排斥，累积很久了以后，他就会觉得原来我那么不喜欢的，我其实也做了，也还好，也其实玩得很开心。我觉得昌炯比较好的就是他这个军事化有很多实操的优点在里面的，对，就是一天上来第一件事就是把这所有的目标给你制定好，然后接下来你就看着目标，然后一点一点一点去完成，遵守纪律，遵守时间，然后最后一点是奖罚分明，他也是在身体力行，孩子就知道了，哦，原来爸爸说的这些东西都是言必行的，就是说到是要做到，他有一个特点哈，一般的家长拿着那个口哨，他就是代表权力。对，然后他就早早的就把那个口哨给了孩子。对，然后这时候孩子就变成了自我管理。对，其实昌炯这个我总结好像他像是军哨式育儿，一个军哨一响，然后所有的问题好像都解决了，就是男孩子也好，女孩子也好，好像骨子里都有那种军人的情怀，崇拜英雄。然后昌炯呢，是把孩子当成真的像肩并肩作战的战友，一起去面对和打败困难和问题，才能让孩子跟你在一起，能够把心放在一块儿，而不是和困难和问题一起打败孩子。所以我觉得这个军哨式育儿真的值得，我们不是单纯只买个哨子，对。哎，昌炯这种育儿方式呢，很好的跟孩子进一步的建立了信任。你看，我们巴喜任务完成了，又得到好吃又好玩的奥利奥。奥利奥可是我们的老朋友了，也是带娃的好帮手，大朋友小朋友都爱吃。我最爱的吃法还是经典奥利奥配牛奶，扭一扭，舔一舔，泡一泡。我们小朋友适合迷你奥利奥，小巧可爱，美味，一口一个，大家可以分来吃吃了哈。玩在一起还得奥利奥。妈妈回家后对爸爸当家的第一天表现会满意吗？来，我们来一起看看。哎，有人敲门。谁？妈咪。妈咪。哇，这是什么啊？口哨。你现在不怕这个声音了？对。那之前我看你去踢足球的时候，教练拿这个口哨吹你都要捂耳朵的，你现在爱上这个声音了是不是？嗯。怎么样，我想采访一下。采访我今天有什么的？对呀。你先坐这里。怎么写了这么多？是什么？你给我介绍一下你这花是怎么得来的。巴喜，玩具归位，你是把玩具都收拾好了吗？对，我都把玩具收得整整齐齐。他要当班长。他指挥我立正稍息。那表演你给我看一下。好，你表演一个给妈妈看看。我们来汇报表演。请开始你的表演。立正。好，立正。稍息。哎，很好嘛。学废了。哦，这样稍息。汤老师带娃第一天嘛，激情满满的。我是没想到这第一天父子俩居然能相处得这么融洽，希望昌炯以后也能像今天这样游刃有余。还是要看他今后的表现吧，我们拭目以待。你今天想让妈妈给你洗还是爸爸给你洗？爸爸给我洗。为什么呀？因为今天爸爸当家。他们真的这样子带两天就对，一天就好了。对，爸带你玩水去。你别动啊，自己用手把脸搓一搓，自己拿着往身上冲，自己拿着往身上弄啊，快点快点快点。巴喜还是挺乖的我觉得。好，我们睡觉了啊，来。 Yes。不是，你洗澡怎么会洗这么快啊？站起来站起来快。这其实万般不放心啊。对。
这么快就洗好了？啊，没有五分钟。麻烦你明天给他稍微洗，怎么说，洗透彻一点。那我洗澡也是这么洗的呀。你洗澡不止五分钟。我洗澡五分钟可以洗完的。我的立场是，小爷们嘛，洗干净了，没必要在这个事情上拖拖拉拉，浪费时间。我的意思是，你既然给他洗，你让他稍微暖和一点，你让……哎呀，他去他被窝里面，我给他穿上那个睡袋，自己靠自己体温就暖和了。没事，这个相信你，相信我。我不相信你。你认为的事情不一定全部都是对的。完了完了完了。你为什么会在那里偷听啊？因为我怕他们打扰我睡觉。你像有些东西对吧，你是可以跟我反方向，然后进行一个大胆的尝试。洗澡这个东西它本来就是有点感冒，你肯定还是以保暖为主，你让它稍微身子暖和一点，你就把它捞出来。你把我拍得这么丑。删了删了。嗯，没事没事，留着。你不可能我进了个厕所出来了，然后 你都已经把它擦干躺床上了。哎，只要拍照马上就分享好的方法就不必那个问题。哎，他智商很高。哎，我走过最长的路就是你的套路。哎，你不要，你不要转移我的注意力，你听到没有？好的。你知道自己问题在哪里吗？就应该听老婆的呀。没毛病吧？没毛病。哎呦，五分钟给孩子洗澡这件事情有了一点小小的意见不统一，你们觉得五分钟洗澡 O 不 OK？ OK， 没毛病。两三天洗一次。我跟我老公在这件事情没有分歧，姥姥不行。姥姥就她知道那天她没洗澡，她就说孩子身上有味儿。我说妈不至于，不至于。是不是南北方的差异？差异，我认为没问题。嗯，你看南方人叫冲凉啊，对，北方人叫洗澡。搓澡，对，搓澡就是看季节。因为如果是有湿疹，真的还是不太建议你知道洗得太频繁。两夫妻之间有这样的小纠纷和摩擦，我倒觉得首先昌炯，我觉得先尊重思思，因为他是24/7，就24小时7天这样磨出来的照顾这个孩子，所以他有他的一套这个方式方法。但我认为五分钟洗澡这件事儿，你们俩是不是可以中和？是的，我们相互改变。对，他说五分钟，那咱们是不是可以先从10分钟开始，这样大家就平和一点。对对。我抛开洗澡这件事儿，你们会不会跟另外一半关于育儿上有些什么争执？肯定有啊，两个人对于管孩子肯定是有不同的一个看法。对于他吃得快，吃的什么，吃冰的还是热的，穿的热还是冷。吵得最厉害的一次是什么？有还记得吗？被骂的最厉害。啊，对。家庭地位。像吃啊，像我是觉得他吃冰的没关系，但是呢，啊，中国人不是就是要喝热的嘛，牛奶也从冰箱里要等到它完了以后，水果也要苹果要放常温了以后再吃。我还是认为这个其实是没问题的，但是有一次，他的确是吃坏肚子过。我失去了我的话语权了。你们家他有挣扎的可能吗？其实他在育儿方面他很就是很尊重我，反正我说的基本上都对，就算不对他也不敢在我面前讲我不对。那他在哪里说你不对？没有地方。那你怎么知道他会认？表情我告诉你，可能他就觉得很无奈，但我觉得我个人是认为我都是对的。就是我很烦他一点点事情就说看医生，我说你去了医院他也是发烧，是是是是，我说我们家体温计也有，药什么都有，不需要去啊。
那怎么样？我说你放心吧，一两天就好了。哎呦，慧晨现在会有在育儿上跟家人有争执吗？也不会有争执了，就是大家会有意见的分歧。比如说，你觉得比较大的分歧？他现在已经开始会爬了，或者扶着门啊，扶着什么就开始往起站了。然后我刷那个网站的时候，我就会看到有什么护什么颈椎的呀那种，然后我就把链接发给我老婆，然后她说你是不是有病啊？她说孩子需要，就是慢慢他自己有一点小磕小碰啊，他有一点养成自我保护的那个意识。然后现在我就发现孩子就是扶起来了要坐的时候，他就会慢慢的一点一点把自己放下，然后坐在那儿。嗯，君少式育儿我觉得有很好的成果，当然也引来了妈妈一些小的吐槽。然后不知道接下来这昌炯这种君少式的育儿方式能不能达到更好的效果，能不能换回夫妻两个人更多的互相理解。那么接下来呢，就来看一下海上万吨轮掌舵人新手全职爸爸赵志远的故事。来，我们一起看看他的当家表现吧。哇，制服帅的。哈喽大家好，我叫赵志远，今年37岁，我是赵天翼的爸爸，我是一名海员。哇，哦，制服帅的，这个制服很帅。我目前是大副职责，在一家德国企业做液化气船。哇哦。Ocean Delta 5 Michael Zulu 2。大副这个职责是甲板上的负责人，对船长直接负责。方方面面吧，大副都要控制，比如说负责货物的运输、计算，针对船上某些特殊设备检查维修。有点帅耶。Because sometimes gas is passing by some other vessel, you remember how big one, yeah? The pin sometimes here showing this one was not so tight. 海员这个职业，他工作的时候时间非常长，和家人相聚的时间特别短。哇，这个光给的太完美了，感觉可以拍偶像剧。哎呦妈呀，这是电影里面的情节吗？很帅，很帅。大家好，我是孙贝贝，我今年39岁，我曾经是一个自由插画师。哇，好漂亮啊！做全职妈妈5年了。怎么认识彼此的？我那会儿家里边亲人的一个去世，就很压抑，然后我都没有犹豫，就是随便编了一个号码，编个短信，抱了一个东西发出去。在地铁里收到了一个陌生人发给的我一条长长的短信，像小作文。哇，然后我就觉得是垃圾短信吧，然后看完了以后，然后就没回，没回复。我这件事情没有结束，我就觉得我这件事情没做完。第二天这电话就打我手机，后来他就介绍了他自己是谁谁谁，我好像不想跟他聊还是怎么，他给我发了一个他的身份证号，不想被误会。对，哦，原来是一个正在上学的有点迷茫的小朋友，然后我就安慰安慰他，这样就认识了。是那个灵异故事吗？还是啊，真事儿。那你们俩就在一起，你不怕碰到一个坏人啊？没有，那是很长时间以后了。对，这个发展有一个递进的过程。开始的时候一直都是短信打字，他还讲是聋哑人，然后我还真信了。我就是开解一下你，治愈一下你，平常的好心那样。但是我不想跟这个人有更深的联系，我就说啊，我们就打字吧，我是聋哑人，我只能打字，就是开这个玩笑，真的信了。哎，你们请两个骗子来上节目，你们要相信他们的话吗？这太像普法节目里出现的段落了。分别会用什么词语来评价这段感情？一块说吧，我觉得我有个词，你有吗？那我喊一二三。嗯。一二三，天意。我叫赵天意，我今年5岁了。爸爸给我起的小名叫大船，因为我爸爸是开船的。好乖呀、啊！那你长大了想不想跟爸爸做一样的工作呢？我不想开船，我想开飞机。为什么？可以说吗？爸爸不怎么陪我玩。啊。我小时候他上船我都哭了，他觉得船带走了他爸爸。很久没法见嘛。对，船只要出去要好几个月吧。我
大了就不会了。嗯，我认为天意在他的心里面，海源就是不在家，我对他的一个陪伴时间不够，这是一个缺失的。我不知道我哪里害到爸爸了。哼，那你也不知道，我就是不知道啊。其他爸爸能知道？谁爸爸知道啊？是他。其他是谁呀？是他人的爸爸。我最多的时候在海上跑了12个多，将近13个月。最近这些年，我只有去年的春节是陪家人一起过的春节。他孕期的整个阶段，我只陪了分娩之前的一周。家人好多需要你的地方啊，需要你在家里边去做的一些事情，你都不能说非常及时的就回到家里面去解决这些东西。就是有一回，就是孩子发烧，那次烧了9天，大半夜12点1点。但是我找谁呢？我也不能给我爸打电话，他年龄大了，我也不想打扰他。当时我都想给邻居敲对门邻居的门，让他帮我带孩子去医院。嗯，这孩子滚烫抱滚烫滚烫的时候，你去不了医院那种心情。支援体。哎呀，这个好烦啊！这个。对家庭，责任是一个愧疚的心态。刚开始的时候，他就跟我说过，他说这当海源的妻子太难了，要不要就算了，或者是怎么着？当时我就说，我可以试试，然后就试下来了。满分是100分的话，你爸爸打分打多少？8分。8分。百分制的8分啊！那你给妈妈打多少分？100分。为什么？因为妈妈好。你想跟妈妈说什么？妈妈，我爱你。妈妈，我爱你。哎呦，好爱你。赵哥多余。贝贝姐，你觉得远哥是一个怎么样的爸爸？我们这是个海员爸爸嘛，常年不在家。但是只要他休假的时间，他就会尽量的把这个休假时间拖得很长，然后大多数时间都是在家里陪我们两个，对我们照顾得特别细致，做饭啊什么收拾家务整理都非常积极主动的参与。哇，高好厉害呀，感觉是个高手。哇，贝贝姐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妈妈？作为妈妈来讲，她就是特别认真负责的，对于孩子方面照顾的就是过于细致，责任心比较强。因为我一个人带她，这个责任压力都在我身上，而且我也是全职，我不用上班，不像人家有的妈妈可以工作分散一下注意力，我的注意力全在孩子身上。天意真的是一个内心高需求的高敏感的孩子。特别希望别人能第一时间关注到他的需求，如果你一直不关注他，他会很抓狂。妈妈，哎呀，我腿一着地也摁着好。那你去吃点补钙的吧。哎呀，寻求关注是吧？哎呀，我腿，哎呦，哎呦，哎呀，戏精戏精。知道了。一走比他硬着呢。哎呦，这戏一说就来。他长期在外，在家和孩子相处的时候，有时候掐起来啊什么的。不在也不能饿着小孩呀、但是睡觉之前不能吃零食。一会儿我要上手。你来吧，你上一我看看。我不用上手。
保健操。保健操菜。你要是开玩笑可以，我只是善意的提醒你，别最后弄得自己下不来台，弄严重了自己哭一通啊。哎呦，这小眼神儿。这下，那我可要把这个水果。我可要把这个水果送到你嘴里，送到我嘴里啊！好厉害！最硬的语气说最软的话，一下让你吞进去。你让爸爸吃水果啊？那回头你给我包一个吧，晚上我又不吃了，明天白天再吃。还是你踢到棉花了。我想做全职爸爸，最根本原因还是想理解和体会他这些年作为全职妈妈所受的那些委屈的冰山一角。嗯，然后其次我想弥补一些东西吧，算是我一直想就是完成不了的一些事，还是想我在儿子心里边的形象能够再亲近一些吧。看了海嫂之后，我觉得我应该知足了。爸爸，你可别把我的捏坏了。我轻轻的玩，你也不坏。爸爸，你看，呀呀呀！谁呀？看看。嗯？哇！嗨！哎，这是什么呀？哇，什么东西？一个大礼盒吗？哇！哇！快接住！哇哇！哇，这是什么呀？噔噔噔噔！哇！哇、哦！吃蛋糕！我看看这是什么？哇！你看，呀呀，好可爱呀！还有卡片可以，还有来看看上面写的是啥？亲爱的赵志远、孙贝贝、赵天意，欢迎你们加入全职爸爸互助会！啊耶！这里面有一些对小朋友说的话啊，我看一看。想让爸爸带我去环球影城看蜘蛛侠和哈利波特。我想让爸爸带我去水上乐园，游泳还有玩滑滑梯。你喜欢吗？还有一位特别的朋友也对你们说了一些话。看看，看谁跟你说话呢？看，神秘神秘的人。哦，嗨，志远，我是王军。二副。哦，是谁？哦。哦，爸爸同事，快看快看！咱们船现在正在南非的海岸朝着祖国航行。哇，好漂亮！哇哇，船挺漂亮的。哇，这条船爸爸以前上过，可是好久好久了。现在咱们俩相距，我看一下海图啊。我看一下，我看一下。哇，啊，咱们俩。相距大概是7321海里。啊，7000多海里，爸爸好久没去。哇！这工作还是很帅的。现在你终于可以有时间陪伴你的家人了，而不是自己一个人在船上跳舞了。不是一个人在船上跳舞了。一个人在船上跳舞，我听到的时候好想哭，好孤独的感觉。可以全心全力以赴的培养下一个小船长了。小船长要开大飞机。祝你当家快乐啊！在公司里面，其他都是外国人，只有我们两个是中国人，经历也类似，性格也相近。他突然出现，然后参与到我这个事件当中，没有人。在我的公司在船上跟我说过这样的话，有就是说的是你平时最难以表达的东西的时候，就是一下被带入了。哎呦，媳妇儿先哭了。说啊，你现在终于可以回家里真正的陪家人在一块儿，而不是一个人在船上跳舞。我就是被他这句话击中了，觉得挺心酸的。
从刚上船给人刷油漆的水手，一直到三副二副，现在做到大副，他一点点扛过来了。嗯，我觉得，走到今天真的很不容易。我刚开始上船的时候，同事们包括领导对我讲的话，我可能连一半都听不懂。每天工作结束以后，就是练口语、练讲话。那一个月我是瘦了可能有8到10斤，就是一定要挑战自己。你只有把自己挑战成功以后，你才能站在另一个高度，才能成长。爸爸当家了。爸爸宣布一件事情好不好？要开会了，要开会了，儿子，快快快！现在爸爸要在家长时间的代替妈妈的工作，这个叫什么？爸爸。爸爸当家。爸爸有两个小要求。就是说，第一点，你有任何需要的事情，找爸爸。对，找爸爸，就爸爸当家，事情要由爸爸来解决，好吗？妈妈就是给他解放他的工作。我们两个男人在家里配合一下。我还有工作。主要是配合爸爸的工作，好吗？来得很快。然后爸爸的要求就是说，你自己洗漱的问题和个人卫生问题，你要独立起来，逐渐的养成自己的习惯。现在是说你要当家，你的计划，你现在老对我们提要求，做儿子。我肯定做到啊。你要计划干啥呀？是不是你要咋当这个家呀？你衣食住行有啥想法啊？都打算怎么弄，你给我说一下。有点像领导汇报工作的样子。你等一下，我把我的个计划给你看一下。拿出小本本。我在手机上记录。考证的时候也就是这个态度吧。你比如说，天意平时自己穿衣服这个习惯，有的地方还是不能完全能够做到，可以让他逐渐的养成一个就是自我的这一个能力。然后吃饭的方面就是也是全权由我接手，我想给他准备一些以前家里边不经常吃到的一些东西。你看，我觉得天一现在也不小了，然后可不可以尝试着让他一个人在那个房间自己睡啊，不用爸爸妈妈陪。对，哇，这个感觉挺难。我觉得挺难。开始肯定不是说第一天马上的自己完全独立，有个过程。然后天一现在户外活动也相对比较少了，还是让他多动一动，就是帮助他消化。让他学会自己没有辅助轮的情况下学会骑自行车。哇，这个大话会不会早了一点？他有他的条理性，但是不太像个计划，这个计划还是有点挺表面化的。只有他真正的深入到带娃过程当中，他才能知道他这个东西其实里面还有很多很多细节。啪啪打脸。大船。哎，等会儿。好吧。好吓人一个表情。我也有计划。好合你的计划。拿出你的小本本，把小本本记下来。你最常那个犯的一个问题就是，你带他玩的时候，你自己就沉浸其中了，你自己也不喝水，然后也顾不上让孩子喝口水，都是喝水的事儿啊。对。所以第一点是，既然他多喝水，你最好不要拿自己筷子喂他吃。刷碗、洗碗，需要时间给他推一推，时间多的话你给他泡泡澡，衣服给他盖被子。对，他每天晚上洗澡、洗睡觉之前，老师说妈，我要请假，今天我请假不洗了，明天我请假不刷了。这个你尽量控制他。终于找到知音了。多少条？7条。7条。你配合爸爸 OK 不 OK？ OK。 没完呢还啊，没完呢还疯了。好，你已经叹了好几口气了。第一反应在我看来都是生活中一些细化的一些东西。我之前一直在跟妈妈讲，我说男孩你就让他皮一点，不要照顾那么精细，你给他养成一个习惯，他对自己以后要求越来越细越来越多，然后他变成这样的性格以后也会生活中麻烦更多。
大咧咧一点不是坏事，跟我的感受一样。我觉得他肯定做不到我完全我说的那些条，我说的狠一点他还能多做一点，我说的少了他会做的更少。你给稍给一个过程，嗯，我肯定是努力，好吧？目标啊，这是目标，来来，嗯，来。妈妈，祝你成功！哎，来啦！哎，这现在是不是应该你去了？爸爸来了！哎呀，我放假了，我放假了。怎么有种看好戏的感觉？啊，对，看完这个以后，我突然觉得我们前面喊那个口号真的特别好。爸爸当家，换位思考一下。其实志远是有想要换位思考的态度，但是一看到那个惊喜小片，贝贝就已经掉眼泪了。他马上就已经换位思考到你的孤独和孤单上去了。对，这有个画面感，因为他一个人晚上值班4个小时，黑黑的驾驶室只有他一个人，我就想象他一个人在那儿。一个人跳舞的那种想家的心情，我就觉得这个画面感很刺激我。你说那个孩子发烧那段的时候，你在坐在这儿又哭了一鼻子。对，因为这个经历对我来说，它印象太深刻了。从3岁开始读幼儿园，就半年一直都在支气管炎、肺炎。这种妈妈当妈的肯定是最崩溃的。这些事情好多时候都是过去以后一问，他透露一点，但是他不说全部。大部分情况都是这种后知后觉的。每每这个时候我就很矛盾，就是我既不能给他有实质性的帮助，我又不能在当时的情况哪怕一个心理安慰，因为那个时候沟通也是不太方便的。可以每天通电话吗？通不了，现在可以发个微信，他可能过个一两天会回。最早的时候联系不上的时候有20多天完全联系不上这个人。哦，后来是慢慢的，哎，有点公司给他那个流量，通过卫星能发个短信发个微信啊。精神机支柱。后来我们两个在电话里面，在船上有的时候也互相讨论这个事情。你在这个有需要帮助、有困难、家里边有需要男人在家的时候，你要表达出来，让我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两个一块去承担这个东西，这毕竟不是一个人的事情。从那以后，互相说的稍微多了一些。我也会多说一点，不是自己硬扛着。那你也是报喜不报忧多一点。对，绝对是。我就觉得在船上已经够难了，然后在家里的事儿就别跟他说了，说了只能让他自己更担心，没有别的意义，也帮不了什么。但是我的闺蜜经常会说，你一定要跟他同步你的情绪，因为夫妻俩长时间不见，你们不同步你们遇到的事儿，不同步你们的情绪，时间长了感情会变淡的。我觉得朋友说的一半对，每一个两个人有不同的相处模式。嗯，我觉得你们的好是这个互相换位思考是一个很重要的，不只是对夫妻，我觉得教孩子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如果我们所有人都换位思考的话，都是可以理解对方是从什么角度来的。我自己体验上，不管是我在家带孩子的那段时间也好，或者是我在工作我无法回来陪我老婆，或者是小朋友生病的时候，我又很遗憾小朋友要去学校得个奖，我无法参加。那这个时候认可我的遗憾，我印象中是给我一个很大的力量。所以互相的这个体会和换位思考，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开始。接下来在家里会怎么样呢？你们那个计划，包括妈妈的计划，能不能够完成呢？来，我们一起继续看吧。大船儿，爸爸今天第一天领你，咱们先去买点东西行不行？采购点前没有吃过的东西。行，好吗？2、3。我在船上长时间不回家，聊起来了，就是说你干嘛呢？吃什么？然后从来没有让对方感受一下，还是想给他们娘俩带来一点不一样的一个感觉，让他俩更多的了解一点我在外边的生活，感受一下。我申请一下储备资金。你需要多少钱？这一周。一周。我就是先专款专用，关于食材方面先给我1500。仗着胆子说的，1200一天。够我点多少外卖？一周1500。你要买什么呀？我行吗？不是，就这次我的计划，我用不完给你退回来，我到时候把票给你拿回来。我不是买一天的，我还有点他以前没有吃过的东西。越来越像。
啥呀？做啥呀？西餐一类咯，像面包啊、蔬菜、沙拉、蘑菇啊，搭配着来呗。腰包得鼓起来，才能让你儿子吃好。这个时候是不是你儿子了？行行，我可以给你，但是我说那条你就得做到，肯定能做到。可以，准备就绪，出发。这边好多都是进口的啊，不会吧？走。这看来是要做点西餐了。天意，爸爸要用淡奶油，看你能不能找到。淡奶油长啥样？这个。这是酸奶。这个吗？这个。这个，这样。算了吧。看看配料表多不多、啊、看配料表，在。你看人家爸爸都知道看配料表，你连日期都懒得看。看看配料表多不多、啊、多吧。这个是新西兰的。西兰？爸爸去过新西兰。你没去过。你知道意大利吗，儿子？意大利离中国有好远好远好远。爸爸上次休假就在意大利，你知道吗？我上次你和妈妈给我打电话的时候，哇，火腿，你怎么知道我要这个？因为我看见了，我正好也想要，正好只剩最后一个了。那你知道这是哪儿产的吗？不知道。意大利。这个呢？也是意大利，也是意大利。他最远去过哪儿啊？去爷爷奶奶家最远了。就石家庄啊？爷爷奶奶在哪？不不，石家爷爷奶奶在张家口那边。点对点，也不远。这是什么？肉。这个叫培根儿。培根儿。这是美式的，美式的可能稍微咸一点。看看这个认识不？香菜。这个是欧芹，欧洲的芹菜叶。这玉米片早晨的时候一泡可方便了。你知道香肠的可以怎么吃吗？这个叫蛋黄酱，意面是意大利产的。我看你认不认识，哪有法棍？三二一，茄子。我甚至知道为什么他需要1500西方菜，而且火腿什么都很贵。Yes。哎呦，这舒服！哎呦，真正放松的就是他们去超市的那段，还觉得挺舒服的。突然安静，会不会是实在是不知道要做什么？突然安静，有点睡不着了。你看，还是不放心。嗯，不习惯主要是。喂，怎么样啊？带他去超市？他表现挺乖的。啊，这还挺好的。跟你要零食了吗？我给他买了点，他喜欢的。好，好，我给他喝点水啊。好嘞，打电话想起来了，喝水。对，喝水。大锤跟妈妈拜拜。拜拜。好嘞，拜拜。他单独带他开车去超市，还真的是第一次。他出门我就，挺担心的。结果还好，觉得这就够了，挺好的。扫我吗？还是？对，扫两边扣这行。我没有钱啊，天意。妈妈没给我打钱。这就尴尬了。这种感觉很大公司，流程没走完呢，领导没签字，忘了。说给了就以为给了。妈妈忘记给我打钱了。你有钱吗？我没有。那买这么多东西怎么办？哎，家，我在这结账，我没有钱啊。你那个你没给我打过来，我那个申请那个。我申啊，行，好了。哎，拜拜。共是2789块5。多少？2789块5。你买了2700啊？超标了。好累，可贵了。对。
是那个火腿。这火腿一袋就200多吧，炸了我都要。平时去超市买东西，我说是比较算得准的人。那天确实是个意外，可是我又不想当着天意的面，因为这个爸爸超预算这个事情，把东西退回去，就是给打折扣，然后我就硬着头皮就搞定了。会是医生要强的爸爸。赶紧走。走。回来啦。回来啦。终于回来了。尿尿啊，尿，赶紧去。你花了多少钱啊？这一堆完备了，我一看都很贵，2700多。2700多，这时候不上劲儿是不可能的。那种外国超市都贵。嗯，贵。不敢直视我的眼睛。3000块钱，确实心虚。嗯，你为了做这一顿饭花3000块钱？不是一顿，那是一周的，超了一倍。调皮最可耻，但有用。带摄像机就得把那个夹上。你赶紧陪儿子，少背说一点。的来来来来，我也没算过的。他不知道现在买菜很贵啊。你跟我解释解释。哎，你不是那个特别会算账吗？你不是在超市买东西特别会算账吗？ 我全都在他身上，根本没有想那么多。你当家就买了这些食材给我们，然后我们过一周，然后还超了1500。这不经常吃，以后就不这样吃了呗。不是，那我只给了你1500，你怎么解决的啊？感情我给你们寄这相机都是来转移话题用的，是吧？啊，怎么解决的？妈妈，你自己看看，有点儿。我也想知道，1500剩的1200哪来的？我这一直都有点儿啊。你也太夸张了。最喜欢吃的啊、哦，谢谢。哟，儿子可以，很暖心哦。哎，给妈妈买一个吧。啥呀？妈妈爱吃的。榴莲。谢谢。我也爱吃。你和妈妈分分。行。82.8，这一块。更生气了。对呀、啊。啊，全都是人民币。妈妈，妈妈，妈妈，不能这样说我。我喜欢的都让你吃了，你还这样说我们。哦。救了你，你儿子救了你。行，爸爸为了让你吃到他在船上吃的东西，花了大价钱。要让咱们俩尝到平时尝不到的东西，是吧？嗯，我应该支持，是不是？就体会一次。你儿子刚才，你不能这样说我们，我们买了你爱吃的，还这样说我们。对呀、啊，我们也没有想到，然后。啊，我真的没有吃过80多一小块的榴莲。我觉得他好懂事啊。怎么就变成我们了？我感觉套出来的全都是人民币。当时我真的很想炸，你知道，一下子把这段时间的生活费全花完了，还超出了一倍。但是我看到他，其实也是为了想让我们感受一下不同的文化的味道。嗯，算了，原谅他吧。那已经买了，只能接受了。你帮我干点活行不行？行呀。就我现在洗个土豆呗。对，你把土豆洗一下，把青豆洗一下。用放洗洁精吗？土豆？不用，洗洗外边的土就行了。这个豌豆，你看，多好，多好。好在哪儿啊？可绿呢，而且手感也特别好，你看。你还知道手感？手感就是手的感觉。哇、哦，真清楚这表达啊！对，特会说话，我发现他也是。好了吧，你看，先放哪呀？和青豆放一起。青豆放一起。对。
好了，爸爸。完事了。嗯。哇，这么厉害。嗯。那我奖励你喝杯热水，你下来。嗯，这是奖励吗？喝水。突然想喝水，喝水，喝水，喝水。拿好啊！大家好。都在喝水，一家都在喝水。哎，你看他们都说让爸爸带他去干什么？你想让爸爸带你去干什么呀？我生个女儿。哦，啥？生个女儿，买个兔子。生个女儿，买个兔子。哎呀，我让你看那个圆儿有多可爱。为啥我没有她？我也想要个女儿。哼，啊，我大爷想要个女儿。你要一个女儿，你当爸爸呀？我当哥哥。哦哦哦哦哦，他还能分清。我当哥哥，你是看到那个索索和允儿，然后你就觉得允儿特别可爱是吗？我想要允儿。哦，你就喜欢允儿呗。嗯。那你就是想跟允儿做朋友呗。嗯。啊，这个可以。要个女儿，这个就不一定可以了。哼。啊。你可以跟允儿交朋友。咋了咋了咋了？就是没有妹，没有妹妹，又绕回来了。为啥不生两个孩子呢？怎么答？周二元？什么？他说我为啥不生个妹妹？你想要妹妹啊？好说，好说。你谨慎发言。回头我给你外边找一个，外边找一个又可爱又漂亮，然后你又喜欢的，然后你就管她叫妹妹，好吗？我生一个。啊？我生一个。啊！哎呀。有的孩子就喜欢，有的孩子就不喜欢。他这个时候喜欢，真的生出来了，他可能他未必是真的喜欢。我生一个。啊？咋了？喂奶，你给他换尿布。你给他喂奶，你给他换尿布。扔个尿不湿，擦屁股。这题超棒的。你们俩真是快乐哈，你们俩太快乐了吧？谁俩太快乐了？你和那个妹妹。哦，就你不快乐，就你干活是吗？小欧哥。你已经当真了吧？啊，当真了。对，他其实已经当真了，是我来干活。你太丢人了吧！啊，怎么办？还行，要个妹妹还有机会。我儿子要个姐姐，是吧？对，这个有难度哦。啊，怎么办？他饿了啊，鉴定完毕啊。快了。Thank you.
太饿了。有点复杂，感觉这菜这么大价钱买的，肯定得复杂。洗手吃饭啦！啊，好嘞。洗手，爸爸当家第二季、第三季、第四季，四季平安。然后呢？五福，你看着，一帆风顺，二龙腾飞，三阳开泰，四季平安，五福临门，六六大顺，七星高照，八方来财，九九同心，十全十美，百事亨通，天使吉祥，万事如意，祝大家新年快乐，恭喜发财。这得给俩红包。幼儿园学的这拜年话。哎呀，我的妈呀，这地儿啊，干嘛干嘛，不要着急，烫烫，好吃。好吃。哎哎哎，你已经开吃了，我给你盛。哎哎，你听我讲，直接去盆里拿。饿了，吃饭是他最喜欢干的事。这是什么呀？叫名字天意知道吗？哪个？你吃的这个，这个叫 N top。 N top 你知道为啥爸今天给你做这个菜吗？因为爸在船上经常吃，爸爸在船上每周六都吃这个。N top 是在我在船上吃的最多的，应该是，而且是第一个我接受的一个菜。因为传统公司是德国人，就是上面德国的一些文化、饮食文化啊、背景文化相对浓一点多一些，他们做的饭赶在星期六都要吃这个。我接受这个生活工作环境，然后通过这道菜算是有一个切入点。有点像中国那疙瘩汤。疙瘩汤、海鲜汤呗。对，然后把面包当疙瘩是吗？因为那个土豆都融化了在里边，是有点像那种奶油蘑菇汤的感觉吗？对，类似，类似，类似，食材比较复杂。这是哪儿的吃的？它是德国的食物菜单里面。法国面包。啊，哎呀，哇，好吃！先吃哪个？辛苦啦！先吃哪个？先吃哪个？想吃哪个吃哪个。行了，我嘴里已经有味儿了。咽口水了，开始。这个糖好好吃，面包好好吃，汤好好喝。啊，宝贝好会提供情绪价值。啥叫情绪价值？你说他能给你安慰呀、啊？真给面子，真捧场，什么都爱吃，是吧？对你做什么，他都会说好好吃，真的、啊、胃口特别好。那做饭的人多开心啊！他吃能吃不惯，要我就吃不惯了。谢谢嘛，你就适应能力太次了。真心话吗？真心话。我爸就被没白瞎忙活。这个汤好好喝。啊，谢谢。哎呀，值了值了。嗯。你弄。啊，我也弄。来，预备，起。啊，好。四个赞。四个赞。没想到今天晚上这么快乐。饿了，看饿了，对不对？所以你为什么又选择这个菜作为说让妻儿第一次试你船上的这个菜肴呢？这个菜呢算是有记忆深刻第一道菜，就是赶到星期六第一天上船，就是当天环境全是陌生的，压力特别大。然后吃饭的时候我就胡乱的坐在那儿，然后给我上来我就吃，哎，我觉得还挺好吃，就是温暖了一下。美食也是一种慰藉，对不对？对，他是习惯用吃东西去治愈自己。所以这分享欲这件事情，就我们几位嘉宾在你们比如说出差比较长在外地的时候，你们会有些什么事情，或者比如说好吃的看到了，会不会也想分享给自己的另外一半？我比较少分享吃的，我都是分享八卦。这个更重要吧，是吧？需要各种八卦，我不好第一时间跟他分享。我觉得我们两个不需要共同的朋友，我们只需要共同的敌人。一起躺在床上说坏话，是不是？我觉得我们两个好相爱哦，怎么那么棒这样子？然后什么八卦一讲，一也知道哦，我们两个就感情非常好。有没有八卦？有你的八卦有啊。
那我听错了 ，sorry。私下分享一下哈，来，我们家就是分享吃的这一点，就是没有办法跟别人分享，只有我跟我老公。我老公有时候在外面吃到什么，他都会打电话，我告诉你，听那个什么什么特别臭，你肯定爱吃。我有一个朋友就是，尝过一点点那个鱼腥草的味道，他完全不能接受。鱼腥草特别难吃。然后后来我就跟他说，我说你这鱼腥草一定不能那一点点吃，你必须一大口，然后往里嚼，然后嚼完以后你就会爱上这个。要辣。他不信，然后他就嚼完之后，后来他就真的喜欢了。就是这个剂量的问题，是吧？剂量一点点不行。你不能就那么一点尝，你肯定就是咂摸那个滋味不行，你把它当成直接把它给毒到了，它就对味了。其实说到这个，我发现我原来不吃榴莲，不吃臭豆腐，很多的内脏臭豆腐、我好多东西我原来是不吃的，因为我老婆爱分享，她爱吃，对，她给我分享我什么动物的脑子啊，真是内脏啊，一些没想到能吃的一些动物头啊、脖子啊、爪子啊。然后赵志远制作的这个德国美食得到了大家的赞赏哈，我们也很好奇，那接下来还会给大家带来什么惊喜呢？找爸爸，你要这样还要伺候到你几岁啊？伺候到我18岁。想管又想放手。开玩笑啊！等你上了小学，你懂得那个什么什么心，我想伺候你，你不让。别盖上点儿，忍不住，别盖上点儿。这真气！我也想控制住自己不管他，但是坚持不住要去管了。在纠结管还是不管，这个太真实了，太真实了。你先把衣服换了吧，我给你找。你到现在还没给穿上？什么都不知道在哪。有人在偷瞄你。妈妈这样其实更累的，就刚才救兵就一直看。对，放不开。睡衣在抽屉里，抽屉里，抽屉里。来，自己换。把灯关掉。来，我给你玩这个。你知道影子怎么来的吗？知道，你站着，然后我照后边就有。对，你的背面有光，你把光挡住就有影子，是吧？你这手电筒还能表达什么东西吗？爸爸在船上用灯语来表达你想要说的话。你比如说，爸爸是长、短、短、短。妈妈呢？妈妈是两长长长。其实我心里是有想法的，我想通过这个游戏让他知道啊，爸爸懂这个，爸爸有这个方面专业。然后有点他可以和爸爸也有更多的联系，就没有那么过于的生疏什么其他的一些东西。妈妈是这，你看妈妈是这样长，你是这样长。啊，都弄得挺对的嘛，这不是，我以为你记不住呢。你记得挺好的，好棒。一遍就会了。对，爸，我给你表达一个我爱你的意思，这样，我，短短，爱，短长短短，你，你能记住吗？我不信。其实我也想着。说我爱你啊，我想你啊，表达这些东西。但是第一天实际我也是羞于去教他表达。一个一个来来，
短短短短。嗯，然后爱是短长短短。啊，他先睡着了。第一天爸爸当家结束，就感觉这一天内容非常丰富。这一天也切实体会了平时我不在家的时候，妈妈一个人带孩子有多么不容易。的的确确是好多事情自己是想不到的。希望以后自己能再好好表现吧，把这个职位变得更加称职一些。我觉得他们可能因为海员还有这种军人，他们其实教育孩子都很有自己的一套，他们都知道该做什么，然后饭也会做，然后孩子也会带，然后还会讲道理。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两位其实都给大家一个很高的一个标准。其实妈妈一直在旁边，嗯，这感觉还是有点不一样。你是觉得贝贝一直在旁边是给你压力更大呢，还是会让你不那么紧张呢？我肯定是前者，压力更大了是吧？我又想表现得好一点，我又羞于承认自己犯下那些小错误，我真的是有压力。但我觉得整体来说，一个是体谅妈妈的辛苦，不管是这个超市花的钱有点多，多少是有一些体谅和换位思考的这个部分是在的啊。但是我觉得志远今天做的让我挺有感触的，就是他至少把自己工作当中的一部分展示给自己的老婆和孩子，比如说我在船上我吃什么呀，然后包括工作的时候的灯语呀什么什么。对对，两个人的情感就是慢慢的互相彼此了解，越了解越多，情感越浓。对对对，其实我最有感触的是刚才贝贝说，他说发一个微信之后他两天之内能回我，我就觉得其实听起来挺心酸的，太不容易了。之前通讯不发达的时候更是如此。对，因为我之前看一些海上航行的纪录片，都说很早以前的船长和水手都是要有那种心理医生的，就是他很容易在船上就生病了，然后就抑郁了。没错没错，就是我知道他跑船这个在船上这个每天看着大海看着大海那种心情，所以我原来就有个爱好了，给你讲笑话吗？我就看了一个好笑的笑话发信息，然后过几天他哈哈哈好好笑，巨好这个反射弧啊，好多时候我们这个情绪是不同步的。那其实吵架的时候是蛮好的。对，吵架吵架是好的。哦，这个我本来生气的弄，然后 2000 years later 我已经忘了，我已经对对，就是你吵半截，你说你这个是怎么怎么回事，第二天了还是没回，等他三四天给我回过来以后我都忘了，一个星期之后没气儿了，气儿都消了已经。嗯，吵不下去，就不知道上次在吵什么了。我觉得，就是这片海对于志远来讲是他的事业的一个全部。他用这种方式哈、啊、跟孩子融入到一起，我会觉得他好像是一种叫远洋式的这种育儿方式。我管他叫远洋式育儿，是因为志远这个职业是一个海员。你会发现，当他把这个事业全部的热情融入到生活里面去的时候，它本身就是一种教学，就是无论是给他们做吃的东西，还是带孩子玩什么玩具，还是在干什么，孩子都会觉得无比有趣，因为在玩的过程当中他就更了解你了，然后跟你之间那个感情就更亲密了。谢谢雅琳老师啊，当然我们还很期待你接下来爸爸当家的表现哦。那我们接下来是运送过720万吨货物的内燃机车驾驶员，来自东北佳木斯的新手全职爸爸武艺，我们去看看吧。爸爸当家，换位思考一下，爸爸当家第三季将继续由诚意满满的原班工作团队制作，期盼每个家庭都幸福的芒果 TV 明爱情团队，跋山涉水稳定提供后勤保障的赶歌制片团队，吃苦耐劳
走南闯北能打硬仗的大广传媒导社团队，跟随全职爸爸互助会奔赴宇宙星河的画艺美术团队，加班加点加特效，呈现好爸爸面貌的小飞侠后期团队，打造出爸爸当家专属画风的归兰间视觉团队，隐身幕后出大力，协同各大公司配合拍摄的聚艺执行团队，让当家带娃也能保持养眼的聂姐孵化团队，扛着1500公斤灯具，只为更好光影的火烈鸟灯光团队，日夜守候217个监控画面，不错失任何欢笑瞬间的乐田技术团队。今天宿醉了，坐一会儿呗，你多累呀。你平时最喜欢吃什么？我想想哦，棒棒糖，最喜欢。你吃这口香糖是不是？真吃呢。爸爸当家第三季的家庭征选工作得到涉及海陆空等多个行业的鼎力支持，特别感谢以下企事业单位、公司、组织、机构的高度支持。你觉得爸爸最厉害的技能是什么？哎，保护我，天天管小孩。六六六！如果你可以的话，你想给爸爸送什么礼物？车车。车车。这么大的爱心，还有一个这么大的棒棒糖。大家好，我叫赵天意。你的生日是几月几号呢？是今年过完另一年。不是一年长一岁吗？是的。那你在学校里面最好的朋友是谁？西雅。西雅是个女生，因为她很可爱。每次我去学校的时候，西雅都用脸蹭我。大家好，我现在有点不太开心，我想给爸爸打5分了，给自己打1300分，因为我最喜欢数数字，我想尿个尿。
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微博参与爸爸当家话题讨论，分享你的节目观后感，和微博网友一起边看边聊。上微博搜索爸爸当家，解锁更多节目名场面和 vlog 花絮，还有节目嘉宾在线互动哦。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战略移动资讯平台网易新闻、网易娱乐、韩新社，深度短视频互动平台抖音，深度知识合作平台秒懂百科，深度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内容合作平台小红书，特别合作亲子周末、美柚、妈妈网、育儿网、兔八兔、 YY 直播、百度输入法、 WiFi 万能钥匙、讯飞输入法、网易有道词典。